这次碰到一些新的人事物，大概就是从桃园开始，然后到垦丁，然后又回到基隆，都有我们 IMC 的社友在那边关心，然后陪跑。那很感动的就是有社团的一些家人朋友的陪伴。我以为要赚很多钱，然后是很有力量的一个公司或组织才能够为弱势群组做一些付出，但是透过这次活动之后，我发现其实每个人随时随地可以用自己的方式去为这些弱势做一些事情。做任何事情都要有热情，热情就是 passion， 有热情我们才有机会成功，有热情我们才能够感染更多的人。跑步当中其实有很多的跑友加进来，那我们都一边跑一边聊天。那在宜兰的时候，我们 IMC 台北社的蔡天才蔡大哥，他跟我分享一个观念，我觉得很棒。他就说，其实我们人活在这个世界上，其实是我们是没有明天，我们永远就只能够活在今天，所以我们每天都要活得充实，不管你做任何的事情，要25天那个无伤的跑完，其实要有老天爷帮忙，然后自己的身体的状况也要都能够负荷，所以跑完先休息一段再说了。因为在路上其实就很多人跟我讲说下次什么时候跑，其实那个我还不想答，还不敢思考这个问题。稍微做调整，分为上半跟下半，然后跑后又去做按摩那些，所以他整个调整后会跑得比较顺一点。其实台湾哦，就是真的是还蛮有人情味的。遇到看我们在做公益路跑，然后路人都会帮忙加油，或者是捐赠一些物资。我们下大雨在跑，他们就是觉得哇，你们下雨还在跑，然后就跑来送物资给我们，然后为我们加油，就是还蛮感动的。25天跑步环岛对很多人来讲是遥不可及的梦想，但是我把它实现了。我希望一直跑，跑到我不能跑为止。那就算我不能跑，也可以用接力的方式来完成。如果它是有意义的事情，我希望每年都可以继续跑下去。有些事你现在不做，以后也不一定会做，所以有梦想就要赶快去行动，赶快去做，不要等待。儿童癌症都能够受到妥善的一个照顾，那鼓励宣导，
社会大众能够给他们持续的一个关怀。再下来其实就是我们的植树计划，跟林务局承租了大概1公顷的地，在南庄，要到南庄的山上去种萧楠木，希望能够为这块土地再尽一份心力，这样子。